接下来啊，第一章谈判导论的第二则录音，我们谈谈判的动机，还有谈判的要素。好，那我们再看，首先来看谈判的动机。这个不管是双方或是各造啊，这个动机之一都是要追求利益啊。这个我们通常都会有所谓的利益要去追寻的，所以这里面牵涉到利益的交换为谈判之必要。所以我们在谈判过程当中啊，很难免的会碰牵涉到利益的交换啊。然后呢，你为了要达成双方所需要利益，我们必须要谋求合作啊。所以它是一个社会性的分工啊，能够相互的依赖啊，为谈判之可能啊。那如果没有合作的话，那通常就不会执行谈判。然后呢，针对于这些所谓的没有办法达成这个双方利益所要求的部分呢，我们就要积极的寻求共识啊，就是实现互利合作的机会啊。那我们讲说这个可能就是说你谈不成啊，没有办法实现自己的利益的话，那我们至少啊，或是双方利益的话，我们至少能够把双方的共识先把它确定下来啊。这个是谈判动机的主要三个动机啊。接下来我们来看谈判的条件啊。我们在第一则里面的两位国内教授刘碧荣还有另外张国忠教授啊，有谈过啊谈判的要件或是发生的特征啊，通常都会有一个眼前啊有无法忍受的僵局啊，这个僵局对这个牵涉到的双方或是各造都是无法忍受的。然后呢，双方实力相当啊，所以呢，如果说要动武的话啊，那可能对双方都没有好处，所以呢，双方都能够体认到谈比不谈好。那如果说双方实力不相当，一方很强，一方很弱的话，通常就会无力解决啊，要靠实力获取自己单方面所需要的利益，不跟你谈啊。所以我们再讲到谈判的条件啊，就是双方的实力相当，这个很重要的啊。好，那无法忍受的僵局也可以制造的啊，就是说我们为了要让谈判能够促成，所以我们制造僵局，让对方骑虎难下啊。这里面包含了一些比如说议题的挂钩啊，那我们可以常常在国内的这个立法院里面的这种争端上面就可以看出来，如果你要通过什么服贸条例的话，你就要通过我们绿营所要主张的什么什么东西啊，这个就是一个议题的挂钩啊。那结盟啊，这个也是一个在政治军事上面常用的这个策略，就是结合次要敌人来打击主要敌人啊，结盟的重要性啊，通常在国际现实上面，或是我们在讲实际现实上面，你单方的力量啊，没有办法独自解决问题，这时候我们就需要所谓的盟友啊，或者是呢啊，我造成既定的事实啊，既然事实已经既定了啊，那接下来你就只能够坐下来跟我谈了啊。那如果不谈的话，那既定事实是对我己方比较有利的啊，这个通常我们这叫做制造僵局的手法啊。好，那是刚才讲的既成事实哈，它是一个这个拉丁语系叫 de facto， 它事实上转成英文就是 in fact in practice 啊 ，but not spelled out by law 啊 ，de jure 啊，这个都是拉丁语系的哈。那在这个拉丁语系里面来讲说既成事实呢，就是说我并没有用法律啊，就是说可能是不合法的啊，个人可能是不合法的或是不合情理的，可是我已经把它造成事实了啊。就像我们常常在我们讲一些俗俚语，在我们讲生米煮成熟饭，木已成舟啊，这都是既成事实。那在国际现实上面啊，就好像我们在90年初的时候啊，美国为了这个石油的利益去攻打伊拉克啊，那宣称他有所谓的大量鬼杀型武器，对不对？然后把伊拉克打败，这个国家给破败了以后，后来事实证明也没有所谓的大规模火枪级武器。可是伊拉克这个国家，破败已经是一个既成事实，然后人民流离失所啊，这个造成恐怖主义的兴起，这也是欧美国家必须要能够承担的哈、啊，这个都是所谓的既成事实的事例。好。双方实力相当啊，就是一种对称型的战争
啊，当然这个对称也不是完全的对称啦，就是双方实力相差不要太大，或者是实力强的一方认为哈，如果这个用自己的力量去征服对手的话，他所需要耗费的代价啊，自己不愿意承受啊，这个就叫做一种所谓的对称啊，我可以威胁你，你也可以威胁我的哈，我们就把它称为是实力相当，所以。在以小对大的时候，我们讲说以弱极强的时候，哈，我们这个实力相当，对于小或弱的一方，哈，那可能就要运用策略上面的这个技巧，啊，让营造出一个对其有利的事实，啊，让对方，觉得输了这个或是损失就不损失没有办法接受，啊，这也是造成一种实力相当的这个战略或是策略。啊，反正小或弱的一方，我们都尽量的要造成双方实力对称，啊，这样子才可以坐下来谈，啊，好，谈比不谈好，啊，那如果说你不谈就打嘛，对不对？不打的话，可能就是两败俱伤，啊，或者是我们常在讲说这个什么什么攻敌100，智商70，啊，就是我们讲七伤拳。对不对？金龙古龙小说里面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叫什么七伤拳呐，对不对？啊，那如果说你不谈，你要动武，那可能就会造成两败俱伤，那就伤有大有少有小的这种程度的差别。那谈总是比不谈要好啊，这个叫做谈判的这个构成的要件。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谈判的要素啊，会影响谈判的运作。里面有三项主要的要素，第一个就是谈判的议题，啊，叫做 issue 啊，谈判的议题。然后你谈判的当时的时空环境的背景啊，政治、经济、人文或是社会上面观感等等的啊，背景也会影响谈判的进行。那最后一个就是你参与的谈判者，所以我们在选择谈判者也很重要。啊，有些人哈，啊，我们在之前我们讲过说谨言慎行哈，啊，如果说你可能是以后的谈判者的话哈，啊，那你在平常的这公众上面的发言就要特别注意啊，不要让人家抓到你言行不一致啊，这样大家会抓到你的小辫子哈，啊，不跟你谈，或是谈判的时候利用你言行不一当作是筹码来逼迫你就范啊，这个也是我们在讲谈判者的选择也很重要。总而言之，谈判要素里面就包含了议题、背景和谈判者这三个。那我们来看看什么叫做议题啊？议题里面啊，牵涉到第一个就是你需要经过商议、协调、谈判的具体问题是哪些，所以这里面包含谈判的起因、它的内容、它的目的啊。那这些具体问题呢，会决定谈判的组织，也就是你要谈判的规模大小，还有你的人员选派在哪里谈呢，啊，时间呢，啊，等等的，还有它的运用策略啊。我们讲说问题能够决定谈判的组织和它的策略。那跟议题相关的第二个这个内涵要素就是利益或是需要啊的议题，必须跟各方或是各造的利益或需要相关，如果我没有需要的利益，我干嘛跟你谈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各方共同关切，从而发展成谈判内容的提案。提案就是所谓的解决方案啊，解决方案也就是所谓的 proposal 或叫 alternative 啊，英文叫做 alternative。所以这个是谈判议题的两个内涵，第一个叫做问题，第二个是利益的需要啊。那谈判的背景就很多了啊，你可以区分成环境的背景、组织的背景和人员的背景。那环境的背景里面包含当时的政治、经济、文化、地理、自然等客观因素，这个呢通常不是一个谈判团队啊所能够左右的啊。然后呢组织的背景呢，就是你的历史啊，你的这个谈判各造的历史、理念、实力、规模、管理、财务能力等等等等的，这个也不是一个团队啊，这个谈判团队所可以去这个塑造的或是主导的。可是在这个人员背景上面，这就可以选择了啊，你可以选择同等地位的啊，职级地位啊，教育程度啊，个人的经历和阅历啊，他的行事风格，还有他的人际关系等等的啊。不管怎么样啊，我们可以看到当要牵涉到谈判的时候，环境、组织和谈判者人员背景的这个部分
都会影响到谈判的执行。好，那最后谈判的要素的最后一项叫谈判者啊，通常我们讲说 negotiator 啊，这里面如果是一个团队谈判的话啊，那单一谈判那自己就是谈判者，没有什么问题。可是一个是小组谈判或是团队谈判的时候，可能就比较复杂了啊。这里面包含了所谓的台上的人或是台下的人啊。台上的人通常我们会有一个负责人，那就所谓的 team leader 啊，我们就是现场的主导、指挥、控制和引导，这个是负责人，也就是所谓的 team leader 啊，就是所谓的团队负责人啊，就好像我们孤汪会谈一样啊，孤老和汪老两个人，这就是他的领导者和负责人。可是主谈人呢，不见得一定是负责人哦，啊，主谈人呢，可能是我们讲说谈判的代表啊，谈判的主代表，他是主要的发言人，所以我们讲主谈人也是这个谈判团队的发言人哈、啊。通常我们讲说 spokesperson 或 spokesman 啊，并不是最重要的指挥者啊，这个我们要筑起一道防火墙啊，就是先让发言人来面对问题，然后让这个指挥者或者团队的领导者有时间或是有空间可以去思考啊，更周密的或是应对的这个策略啊。所以负责人不一定是主谈人啊，当然这两个也可以是同一人，也没有问题。然后陪谈人呢啊，这也是要上台的啊，就是我们要上谈判台的，就是提供咨询这个的专业人员啊，然后你也可以负责记录、翻译等等的啊，就是你这个陪着主谈人啊，在他谈判的时候啊，如果有什么要需要的专业咨询意见啊，或是在记录现场的状况，或是有语言上面的这个传译的或者翻译的时候啊，这个陪谈人也就是所谓的专业人员了 啊，专业人员。然后幕僚呢，通常都是台下啊，就是主管及谈判作业的辅助人员。因为我们知道，如果是牵涉到一个国对国的这个团队谈判的话，行政啊职员的作业很多啊，然后这里面负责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沟通协调，还有这种一般的这种生活的啊，这个资源上面都需要很多的幕僚作业啊，所以我们讲说是负责谈判作业的辅助人员都叫做幕僚，这都是属于谈判者啊。好，这个就是我们在讲第一章谈判导论第二则的一带，我们谈到动机和要素的部分啊，就跟同学们介绍到这儿。